在北京一口气吃遍各种顺德小吃是一种什么体验？原来这里竟然藏着我心心念念的各种广式糖水，一口气怒点10份，吃完直呼太幸福了。最近产广式糖水了，那就索性找一家品类齐全的，咱一口气吃一遍。他们家不仅姜撞奶是现做的，而且这个招牌太极湖也是师傅现点的。刚出炉的脆皮烧鸭来上一份，迫不及待了，咱赶紧开吃。这个烧鸭看起来油亮亮的，但吃在嘴里的它的肉很紧实，它一入口就是那种甜甜咸咸的味道，迫不及待先吃个腿儿。像这种烧鸭吃起来就没有北京烤鸭那么的油润，每一块肉都有好多的瘦肉，但是吃起来一点都不塞牙。接下来再尝尝这个萝卜牛杂，你敢想象吗？这么大一份里面这么多牛杂才只要28块钱，真的很难以置信，这竟然是北京的物价。这里面的萝卜已经炖得特别入味了，就连一个不爱吃萝卜的人都酷酷炫。再来一个白灼生菜清清口，像这种绿绿的菜看起来就很清爽。他们家人实在是太多了，如果你们想来的话，可一定要挑对时间。再来试试这个北京独一份的嫩牛葱油捞面，像这种面的质地我还是第一次吃呢。有没有顺德的朋友说一下这是什么面啊？它是那种粗粗的面，但吃在嘴里却特别的滑溜爽弹。它吃起来既有葱油的味儿，也有那种蚝油混合着酱油的香。嚯，这里面真的是大块的牛里脊肉，这碗面我和男朋友都赞不绝口。再来试试这份招牌猪脚面，这一份里面足足5大块猪脚呢。它的猪脚炖的不是那种软烂的胶质感，吃起来还有点弹牙，就有点像是下面这种爽弹的面吃在嘴里的口感。感觉这个面里面一定是加了足量的鸡蛋才会缩起来这么的顺滑。像这种爽弹的面条吃在嘴里就特别的清爽。像这种竹升面在自己家里也煮过，但吃起来碱味就特别的重，但是这一碗丝毫不会吃到碱味，吃完最后都感觉特别的清爽。接下来来一个豪华版的招牌3拼饭，这个煲仔饭里面我加了腊肠、滑鸡和烧鸭，小料多到都几乎快看不见下面的米饭了。它这个米是那种本身很有滋味的，像这种煲仔饭我真的觉得它灵魂绝对是上面的这颗窝蛋，半流心状态的蛋黄裹上下面的米粒，米粒本身是有滋味的，这一口下去别提多香了。上面的腊肠吃起来甜甜的，最后吃到碗底的时候还有大块大块的锅巴。再来试试这份招牌滑蛋叉烧饭，这份是男朋友点的，我先抢过来尝一尝。万万没想到，看上去平平无奇的滑蛋居然这么厚，真的毫不夸张，感觉它足足有2厘米，真的毫不夸张，感觉它足足有3厘米那么厚的滑蛋了。看来他们家给料还真的蛮舍得的。我本来只是想尝尝的，但是没想到这个滑蛋饭就跟挖宝一样，滑蛋不仅抱着叉烧，里面还藏着好多生菜呢。今天我就是奔着这几碗糖水来的。先来试试这份招牌太极湖，嚯，这一口下去，杏仁的香气直冲天灵盖。白色的是杏仁糊，它那个味道吃起来特别的浓，甚至比黑芝麻的香气还要浓郁。再来一口纯纯的黑芝麻，这一口下去，黑芝麻的香气也太浓了，感觉头发哭哭往外冒，恨不得脑袋顶上的帽子都给我掀飞了。这个杏仁糊和黑芝麻糊黏糊的质地我可太喜欢了。继续黑芝麻，再来试试这份黑芝麻糊炖奶，这个在网上可太火了，终于是让我在北京找到了。这一口下去，黑芝麻的香和奶香味一起裹着向脑袋顶冲，奶香味浓到就像是吃了一大口奶粉一样，但是嚼在嘴里真的一点都不腻。吃这一碗就有一种满满的养生感，一碗不一会儿就见底了。再来试一试这份姜撞奶，看这个质地我就知道它能行。我本身不是一个爱吃姜的人，就连吃菜那一点点姜我都会挑出来，但是这一碗我是真的爱了。这个奶在嘴里特别的顺滑，是那种特别滑溜的固体感，这一碗下肚感觉浑身都可暖和了。不过来他们家想吃上这一碗可得早点，我上次晚上7点来的，他们家这个姜撞奶就卖空了。接下来再试试这个香芋糖水，我这个芋头星人到哪里都是要点芋头的，它里边这个芋头块可大可大了，不过它吃起来一点都不干，是那种超级粉糯的。最后再来试试这个豪华版的芒果斑斓河粉，它这个最外面的河粉是那种抹茶味的，吃起来还真的有股茶的那种清香，搭配上大块的芒果和一层厚厚的椰奶，吃起来真的巨清爽，又是吃的超满足的一天。